my goodness！ 打野专家这是转运了吗？吃上高蛋白质爆浆幼虫刺身，抓牛蛙，钓着荒野河鱼，烤着多汁的毛毛虫，野外还有黑斑羚刺身，这一路下来蛋白质几乎没断过，正值赞比亚雨季。这一次贝子来此求生，搭乘直升机，正飞行在赞比西河的维多利亚瀑布，同时也是世界上最大的湖。随着继续往下，来到巴托卡峡谷，两边是400英尺的高耸崖壁。当海量的水涌入这狭窄的4车道宽的地方，使得水无比汹涌。这一次，贝子的起点就在河流上，带着冲浪板，就这么下去。这是一次危险的开局，搞不好就会吃席。而摄影师更是一路跟随。过程贝子死死抱着冲浪板，可谓一次次被巨浪冲刷。也不知道被冲刷多久，来到河流平缓区域，趁着这个机会，赶忙先上到岸上休息片刻，起身开始跋涉，沿着河流前行。期间边走边收集物资，在这里捡到一个破的拖鞋，可以用来生火发信号用，收集起来，接着继续往前走去。没走多远，前方路被水充满，可别看水面无比平静，在赞比亚到处是凶猛鳄鱼，看来是不能走了。这么一想，往一旁碎石堆斜坡而上，而接下来上方根本没路，有的只是无比密集的植被。用身体去开辟一条道路，行进一会，忽然眼前出现湿滑岩壁。面对这猴子那个局面，贝不绕坚决不绕道，就这么开始攀爬起来。刚上了一段距离，发现距离顶部还很远，已然没了退路，只能继续往上爬。就这么爬了一下，休息一下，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这会来到一旁有树木之地，想着这段湿滑又陡峭，直接爬到树上，接着继续往上爬到树枝末端，想着从这边过去，突然枝干断裂。哇！ Fall out of a tree， 非常幸运被下方一些植被接住，这要是滑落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接下来道路好爬一些，就这么快速上去，很快来到顶部，放眼望去，赞比西河尽收眼底。这一刻的艰辛很是值得。镜头一转，进入开阔的草地，周边有些树木，警惕心一下上来，毕竟这种地方很容易藏凶猛野兽。边走边观察周边动静，走了一会，蹲下身，确定安全后，这才起身继续往前走去。来到一处动物小道。 在这里发现树上的狒狒，这是很好的预警器。如果周边有危险，狒狒就会发出警报。大胆往前走去，走了一会，来到一棵倒下的树木。这种地方一般会有些爆浆幼虫，也是贝子常吃菜系，本着能薅就薅的原则，掰开树皮，很快就来了一只小的，就这么送入口中。入口有种爆浆的爽感，就是分量少了些，吃完继续翻炒。这一次惊人发现，里头一只非常大的、富含丰富的蛋白质，有个牛肉几10倍，吃完1星期都不用补充蛋白质了。 当一口下去，汁液瞬间喷出，吞下去那一刻，浑身劲就上来了。就是表情管理不太到位。完事继续沿着动物小道前行，在这里发现地面很多脚印，其中有猎狗的，也有豹子的，这些都是危险的动物。但贝子思路异于常人，起身朝脚印方向走，没走多远，就发现地上的蛋白质。走上前去查看，这是一只黑斑羚，已然被啃得所剩无几。把握每次薅蛋白质的机会，把腿部皮切割开，里头还有点肉，切下来一块。 就这么刺身安排，肉质还不错，富有嚼劲，吃不痛快，直接拿起来啃，直到心满意足，起身继续跋涉。这一次来到河流附近，而从远处看，水中可见河马，继续往河流边走去。在这里发现大象脚印，比自己手掌还大很多，感叹一番。接着来到水边，贝子这回很有想法，能在这到处野生动物之地钓鱼应该很刺激，拿出来绳子和钩子，而这个捡来的拖鞋绑在绳子上当浮漂。最后附近搞了蚯蚓当诱饵。 丢进去水中，在这里等了一会，没什么动静，把水壶卡在枯木头，自己人跑出去外面，走到有水的草地，在这里探索一番。这里安静的有点诡异，想想还是回去。等来到钓点，给它拉上来，赫然有一条鲶鱼。等拉到岸上，心慈手软的贝子掏出小刀，结束鲶鱼的职业生涯，先收起来。这天时候也不早了，必须找个安全的庇护所。晚间动物更加可怕。走到一棵猴面包树前，地面到处是蚂蚁，不太合适，继续寻找。来到一棵有里头有巨大空间的树，看起来非常合适，
但贝子有所顾虑，万一门被堵了，自己将无处可逃。走出这里，前面还有一棵，走到这边，往树上看去，似乎上方有位置，不过就是不方便上下。为了能方便，这会拿来木头，一头给它削尖，当木桩用，给它钉入树体，直到忙碌到晚间，这才完成。快速爬到树上，感觉非常的稳健。等返回地面，升起篝火，鲶鱼串起来架篝火炭烤。等上一会后，吃上鲜嫩多汁的鲶鱼，味道非常好。等到隔天清晨，一向来就开始搞早餐，拿着木头试图搞下猴面包果，但在树上摇摇晃晃，很难打中，直接掀下来地面，拿着木棍一顿输出。很快就搞到了，带着这个来到一旁，用石头砸开，里头很多果肉，一块块的像奶酪，味道甜滋滋，非常不错。吃完再收集些木炭，放进去背包，起身开启今天跋涉。这会走在茂盛草，如果临时口渴，周边没水怎么办？贝子还是有点办法。只见脱下里衣服绑在脚上，继续走了一会，停下来等解开衣服。这时候已然湿透，再对着口里一顿挤，就能喝到清凉解渴的水。完事重新穿上衣服，继续前行。走着走着，前方出现象群，一个个无比大的家伙，让人震惊。贝子不觉被这景象迷住，自己就站在不远处，就这么静静看着，直到象群离开。镜头一转，附近发现一个水洼，而里头赫然发现牛蛙，正好耗费不少能量，是时候搞点食物。来到充满刺的植被面前，非常容易被卡住，刚好用来当工具。从中搞来一截枝干，等进入水洼中，开始抓牛蛙。There we go, we got it. 一会功夫，牛蛙卡在了枝干，先是给它钉在树木上，收集来柴火和火绒，点燃篝火，给它处理一下，切下来牛蛙腿，用枝干串起来架篝火中炭烤。等上会后，蛙腿烤得焦熟的，贝子就这么吃起来，肉质紧实 Q 弹，非常美味。这天蛋白质还没完，附近树木还有众多毛毛虫，也是高蛋白质产物，收集了几条，拿来饮料罐，把盖子弄开，一只只串起来，罐子中升起篝火，就这么炭烤一会，吃上高蛋白质毛毛虫，吃了个心满意足。贝子继续前行，一路走到这边河流，都说河流是通往文明的高速公路。而这一次，贝子逆流而上，前行一会感觉口渴，但不想没处理就喝这水，停下脚步收集一些柴火，卫生篝火做准备。接着打开背包，里头有个袋子，用小刀切割下来，拿出木炭，给它敲碎，放入袋子中，再把水倒入其中过滤，装进去杯子中，升起篝火，杯子放入篝火烹煮，等到水开了，放入河流中快速冷却，就这样补充了干净水。完事起身继续往上走去，没走一会，这边高耸瀑布阻挡去路。面对这种局面，贝不绕依旧不怂，直接就这么攀爬起来，没有绳子的保护，每一步攀爬都小心翼翼。历经一段时间，来到半山腰，但这会体力不支，好在这里有个平台，休息休息。之后继续往上，期间还算顺利。等上到顶部，这里有个水潭，也没管那么多，先冲进去清凉清理，享受一个人的荒野浴场。洗完精神倍佳，之后沿着一旁好走的斜坡走上去，没一会上到顶部来，欣赏这片无比壮丽的景色。之后收集大量的柴火，再加入新鲜枝干，快速点燃篝火。随着浓烟飘出，直升机这会也到来，刚好看到本次挑战成功。